油焖大虾你喜欢吗？新鲜虾去虾线洗净，锅内热油，姜片爆香，下处理好的虾尾，开大火，油炸到虾肉壳分离很明显，再捞出备用。锅留底油，爆香姜蒜末，下炸好的虾尾，一圈生抽，一圈蒸鱼豉油，一勺胡椒粉，小勺盐，半碗水，扣盖焖煮两分钟收汁，撒上葱花，油焖大虾就做好了，连壳一起嚼，真是又香又酥。